我们要的是客制化，房地产能够客制化才会有独特性。我们想让每一位顾客都能找到适合自己的房子，自己满意的房子，而不是去羡慕，因为我们是创意行销。在这条道路上，不是只有我一位孤军奋战，我们拥有一群志同道合的伙伴们，一群拥有热情的伙伴们，我们喜欢一起奋斗的感觉，那也是我们继续向前的动力。